所以宜兰也差哈，都时常下雨，你看那个水量哦，就好大。嗯。它这个瀑布是水量很大，可是没有那个我带你去的那个是那个泡温泉那个地方的那个，它比较高了。马华山那边不是？对啊，它是比较高了。是人家说什么给波猪？好像要变到很紫的时候嘛。